细数贵圈的宠妻狂魔，怎么少得了屋里黄教主？海绵夫妇时不时就秀把小恩爱， baby 生下小海绵之后更是升级为有爱的一家三口。不过呢，生娃可不是一件容易事儿。这不，一说到自家老婆的辛苦时，黄教主也忍不住泪崩。女人比男人更伟大，就是当然 是吧。我老婆生孩子的时候，我都想替点什么。真的是太不容易了。欧某，这么心疼老婆的黄教主，爆炸君给你点100个赞。交的嘛的，海绵夫妇感情好，军哥和静姐可是专注互黑17年。就说青春旅社中两位老友相聚，原来应该感人的气氛硬生生变成了这样的画风。我觉得现在公司比以前大了，车也比以前好了，就是没有以前快乐。哎，泰国舞蹈你知道是什么意思吗？就是讨价还价舞，就是那个人说5块行不行，他说那3块呢，那4块好了。一般男的都会说行，我去问问去。他不，他说我不去。我说你是男的吗？他说我不是。猝不及防就来大爆对方猛料，可以说是很真诚很不做作了。 Anyway， 这才是友情最真实的样子。爆炸君为你们强势打 call。